我们干过一个很有趣的兼职，叫神秘顾客。这个呢，就顾名思义啊，你是顾客的身份，那怎么神秘呢？就你假装喽，本来不是，是上面的领导，就为了考察底下自己公司的员工的一些工作态度如何，业务是否熟练，啊，基本上就这两方面。然后你，在很多这种公司场所啊，有彩票站，甚至有这个，就是假装买这个鞋啊，阿迪达斯啊，还有移动公司，然后甚至4S 店买汽车的，那 4S 店呢？这种就给的钱比较多一点啊，其实也没多少钱，50啊，100就这样。那你假装去买车，像这种地方，有些人他没有那个架势啊，表现出来慌里慌张，反正不自然，那也就不行。我们还单独让人说啊，这个什么 SUV 呀，23万。9800啊，等等，说这个车好啊，说体验体验，而且我们还不会开车，他就带着你这样绕一圈儿，到最后回去考虑考虑吧，就那么几句话嘛，上面人有钱的，这也不过如此嘛，然后就是你拿一个录像机。在自己那个小背包里啊，还要藏得隐秘一点，露出摄像头来。那有些呢，只需要录音，那就更方便，拿一个那个时候还有 MP3，就录，最后再传给他们就好了。那个阶段，我们曾经也把唐山的5区10县跑了个遍，当然那种有连锁性质的。一般都是大企业，像移动公司，我们就，人家服务有的非常好，其实有些是因为知道你的身份了，有些就很自然的，你假装的，反正很真，就跟演戏一样。那演一个顾客没什么难的，然后。一些人，就你这个点儿踩完了之后去下一个，提前人家都站好了一排人，看你要进来，有的人就微微露出笑容，实际上我们假装的还很严肃，就明知道彼此都这样，就故意演的戏，给你鞠躬啊，态度当然尤其的好。那这种就没有什么太大意义了，但是我们在这个当中体会到了一种，他是为了表现给领导看的吧，一种尊重提前表现给你了，然后还送你走的时候饮料，甚至还有一个说你下一个去哪儿啊，然后开车送你过去，这就感觉到有一点小待遇啊，反正总之。很有趣儿，玩了，也工作了，赚到钱了。发传单就不用说了，我们曾经，那当然也有一些不好的小广告啊。那个时候也不知道，有条件谁也不做这个。其实没有条件，有的也不能做，有些就是不能做。曾经身兼13份兼职，同时。看到一个门店就要闯进去，我们命里带破军的，还是很有闯劲儿的。但是，就如当初上学一样，还是没赚到钱。当时就为了3000块钱。那一次啊，我们出门是寻找自己新的方向，但没有钱，提前还是没赚到，没办法就跟朋友借了3000，最后。走的那天，我们再说，都有一些小的故事。